为啥都爱买六速霸道？到今天我才明白，原来六速霸道更省油。咱们今天又带来一个车啊，反正我开挺得劲儿的啊，就是17年上牌六速新款泪眼的霸道27，中规版本，配置相当高。你见过霸道有高标音响的吗？你见过霸道有14个扬声器的吗？你见过霸道原厂插碟杜比音效的吗？中规霸道永远是霸道中配置的天花板啊！咱们这个车也是啊，17年上牌中规版本六速新款。原厂泪眼大灯的啊，这个车外观咱不用说，但是内饰配置绝对非常可以了。白车里边是一个黑色内饰，全车仅3件补漆，也做了3方检测的报告，90天回购，最优秀的车型。内饰配置你看一看啊，多功能方向盘，一键启动，影像雷达，关键这有杜比音效，还有高标音响，14喇叭的扬声器，包括这还有座椅的加热，包括冰箱，上面有天窗，下边有冰箱，中间配置来讲的话就不用多说了，真皮座椅，电动座椅调节。2排空间也非常大啊，中规配置非常的高，中间带有座椅的加热，上面带有出风口。关键是只要你后排有这个喇叭，它就是有14扬声器的，而且包括它的后排也有扬声器。后背包啊是后加的，如果说你喜欢改回原先那种小窗的，其实也特别的方便，我挺喜欢那种小窗的，特别的方便。然后整个储物能力特别的好，扬声器出风口，7座版本。喜欢丰田霸道，喜欢中规版本的话，转山来吧。要说买车呀，还得买这6速的啊，配置特别高，带杜比音效。你现在放的是那种广播的这个音乐，声音都特别的好听，高音喇叭，而且带有高标音响的。7座中规版本，配置非常高，冰箱一键启动，座椅加热，后边还有7个座。如果喜欢到转山来吧，你还得这玩意儿，6速的嘎嘎好，中规配置特别高。如果痴痴的等，某日終於可等到一生中最愛。誰介意你我這段情，會唔會碰上了意外不清楚？